亲爱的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收看《有话要说》，我是郑佳瑜。一开始有个社区活动要跟您分享啊，这是一个非常大型的舞剧《红高粱》，是根据莫言的小说所改编的啊。在今天晚上，周五7:30钟，在 Center for the Performing Arts 会举办。佳瑜呢有两张票可以送给我们的观众朋友，有兴趣的话呢，可以到我的 Facebook 或者是微博上面查询更多的详情，而且留简讯给我，我就可以把票送给你啊。接着呢，进入今天的节目。在台湾，很多人称他是观光教父，他的人生每个阶段都相当令人惊奇。28岁当上美国运通台湾区总经理，32岁就担任了饭店的总裁。他出书呢，创下台湾出版界销售跟得奖的传奇。之后他到了偏乡，他开始做公益平台，而且推动了实验中小学，有非常非常多的故事可以跟我们分享。所以今天呢，有话要说，佳瑜非常高兴，非常的高兴，也很荣幸再次邀请到严长寿先生。严董你好。佳瑜好，各位观众好。之前访问你的时候还是这个亚都励志的总裁。是的，嗯，是。但是最近是彻底的退休了。完全退休了，其实在8年前就退了，但是只是老板不让你走啊，不让我走，结果他把他的位置让给我，所以我一定要留你，挂了董事长，挂了6年。对，嗯，那后来为什么还要坚持呢？其实当时原来只说我只做一任，那么后来一任完了，他们还是不愿意让我走，我说那么就。咱们做一个落日条款，就是我答应这一次，但是就到下次不要再为难我了，是吗？所以我走的前一天嘛，都不是为难，他们对我太好了。但是我自己觉得，舞台都要让给年轻人，那么何况连我现在在做公益啊什么，我都有这样的感觉。嗯，是，就不要再挽留你了，不是为难你，是真的是他们一直很赏识你，对不对？是走那一天还跟他们见面。嗯，因为之前你创下的一个传奇啊，之前的访问其实有讲过这一段，就是28岁的时候非常年轻就担任了这个美国运通台湾区的总经理，然后是那个时候这个美国运通的房东看中了你，对不对？是，就是他们两夫妇，对对对，嗯，就请你去做他们饭店的总裁。是是，那时候对饭店其实算是门外汉吗？可以说是门外汉。除了我对观光这一块这个市场啊这方面有了解以外，完全是门外汉。对，嗯，所以他们真的就很相信你。我觉得他们蛮大胆的。那当然有一个很重要的先决条件，就是因为在过去那一段时间跟我的相处，那么甚至于我曾经有一段时间我做过领队，嗯，到国外去，他们也跟着我一起去旅行。所以，哦，这对房东夫妇是是 是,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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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所以他们那么在我做总经理的时候，那有很多的接触，因为房东嘛啊，后来是很多国际的事务啦，孩子出国旅学游学啦什么，他都会来找我，因为他觉得我是他很可靠的一个朋友。嗯，是。也就这样子的姻缘呀，嗯哼，结下了这段姻缘。是的，是的。哇，真的，我觉得生命当中有这样信任你的人哦，然后又让你发挥的人，真的是件很幸福的事情。非常幸福，对。那会不会舍不得呢？不会，我对他们，我觉得我常常我在走的时候曾经写过一本书，就是你可以不一样。这本书其实我最前面描绘的就是他们就像我的意下之风。也就是说，在我展翅高飞的时候，其实是靠下面的那个风撑着你的。Wind beneath my wings。Wind beneath my wings， 就是那条歌一样。其实真正的你的人生，在走过那个过程，你会发觉说，绝大部分时间都是靠一群人在幕后支持你。那么他们相信你，或者是因为你的理念带动了他们往那个方向走。嗯，所以对我来讲，在美国运通也好，在亚都饭店也好，其实我觉得我不是单单只是做那一份工作，否则我不可能在亚都饭店可以一做37、8年啊，就是连到后来的时间。那其实，在这么长的时间，是他给我的一个最大的一个功能，是他给了我一个舞台，让我见证在服务这个行业里面，其实可以用一个不同的方法去面对它，可以带动带新。像我这一次要来这边演讲，我还一群在美国运通在亚都饭店的老同事从各地飞过来，嗯，就只为了见我一面，那不见得是听我演讲，就是见我一面。那这种感觉，就是那种像家一样的感觉，就是我认为现在企业最需要的一种所谓的企业文化。嗯哼，那么他给了我这样一个舞台，做了这些事情。那么另外，我认为同仁们认同我的，不完全只是在服务这个行业里面为顾客服务啦，创造了曾经一度我们在台湾
这个商务旅馆最最鼎盛的时期，我们几乎是在那个旅馆业的最顶峰啊。嗯。可是即使在这样的一个环境，也不足以支撑这么长的一段时间。我想更重要一点是，那个时候我带动了台湾的观光业界，包括我的伙伴们，就是认同说要到世界去跟世界做朋友。那么所以我到国外去推广，那么我参加了许多各种的组织。我认为台湾在政治上没有舞台的时候，其实台湾在商业上在那个时候是在高峰时期，所以我觉得应该要把握机会，利用国际会议啦，利用我们的商展啦，各种的展览的活动啦。所以那个时候我又做了很多的，参加了很多组织，是什么青年总裁协会啦，亚太旅行协会啦，这个世界一流酒店协会啦。那这些都让我一方面让我可以把台湾行销出去，也让他们看到台湾，是最重要的是，他也因此让我开阔了眼界。嗯，所以这些大概都是我在这个行业里面，或者特别在亚都这个经验里面给我的最丰富的养分。是，但是离开了也不会舍不得，因为你还有很多事情要做，对不对？简直是就是迫不及待的，就觉得要往下一步走。迫不及待，而且呢，你已经做了很多的事情了。我们稍微休息一会儿啊，继续来和严董聊，稍后见。今天呢，来到我们节目现场的是台湾人称观光教父，那么现在是公益平台董事长的严长寿先生。我刚刚讲你迫不及待退休，是完全退休，然后因为还有很多很重要的事情，很多的事想要做，对不对？是，像出书，继续出书，最近又有一本新作。Yeah, 我必须讲这本书其实根本没有在我的计划里面的，因为我本来就想就到偏乡去办学就好了。嗯。可是看到这个世界的变化，跟台湾在过去这段时间面临的这个状况啊，你自己走过了那么一段路，你总觉得说，如果你还知道有一点点可以帮助年轻人在现在这个可以面对的看得到的困境中间，或者可能未来将要来的那个巨浪的之下。有一些更新的一个观念的提醒，或者是那这个是我当时我记得几天睡不着觉，晚上就一直在想这个问题。后来想一想，作为一个知识分子，好像既然社会对你你埋头苦干在一个角落做事是我的期望，可是我觉得好像最后再把一些叮咛再讲出来吧，所以我自己也做了决定，这本书了，不再出书了。是吗？是，我觉得不再出书了。这是你最后一本书。对对对。大家赶快收藏。呀哇呀，我也想。可是到了啊，真的吗？是，我想如果还要有一本的话，我自己觉得，我相信很多人可能也有同感，我会觉得虽然你提出了很多问题哈，然后好像觉得说很多事情都让我们觉得很忧心，但是你还是会提出一些你觉得对解决的方法，让我们又看到希望，这样所以还是很励志的。是，我自己觉得是该慢慢把舞台让给年轻人了，因为我今年70足岁了，所以人生70才开始啊，70才开始，对，所以我还觉得有很多想做的事，但是我觉得我自己发觉到这一切的根源都回到教育，所以我就想说是，但是那个真的要有实践跟自己深入进去学习，走过那个历程。那个才会是真实的。那我们平常你为什么会？因为我知道您现在花很多时间在教育上面，然后也推动，也大力的去跟大家说教育的重要。可是其实你的传奇之一就是没有大学学历，还当上不是这个意思，就没有大家觉得说也要当大学生是才能去有这样子的这个成就，大家就会觉得说学历没有那么重要啊。那你为什么还觉得教育是最重要的？其实我自己认为，如果您仔细观察，我们看到贾博士，看到这个那个小查查克伯格吗？查克伯都辍学，对，查克伯是这几个人啊，那个几乎全部脸书的这个创办人，他们都辍学。对，也就是说，其实当你知道自己要的东西的时候，你会很快的转弯。
这个观念其实在以前我就已经有，我是无意中，我是因为进不了大学才勉强的自己在另外一个管道给找到自己的方向，所以我自己后来越来越觉得说是那个很重要的那个基础教育，就是从零到十二，就是 K to 12，就是一直从幼稚园到十二年国教。以前我们初中、高中、一直到高中，十二年国教到高中，这个教育我觉得非常重要，因为我们常常都觉得这个教育就是学会读书考试。然后目标就进大学啊，进大学，进了大学，你再学人文素养、艺术这些，其实已经来不及了。嗯，真正你必须想象的是，很多年轻人可能没有机会进大学，或者没有必要进大学，他必须具有的却是一个我们期待他变成要一个选择未来选民的工作。你知道现在这个美国、台湾都很遭遇啊，那其实都是。大家都是因为选举的关系，那这个选举就表示每一个人，既然你在一个民主社会一人一票的时候，其实那个教育的本质必须要让年轻人有足够的公民知识、思辨的能力、不被驾驭的能力，而这些都是我们现在在读书的时候没有的，我们在读书考试没有接受到这个生活的能力，我们从来没教孩子怎么生活，音乐、舞蹈、戏剧、美术、体育、阅读、诗篇，懂考试，但是不见得会欣赏诗篇。嗯，那这个又是生活的能力。可是这些生活能力，就是人生的目的，你除了赚钱，你得要懂得生活。但是你如果生活的这个素养没有，那是一个大的损失。可是它是唯一的机会，你要想到普遍的全民的话，那一定是从小一直到高中毕业。以前在国民教育结束以前，政府有义务或者教育界有义务要让他具备这样的能力。那么所以你一方面培养的是就业的能力，一方面培养的是这个所谓的生活的能力，那么当然一方面也培养他自己，就是说艺术的各领域的，就是从读书到做事到生活，都必须具备，所以我觉得这个是目前我看得到的，你比较担心的地方，然后你也在努力的地方，对不对？我们呢稍微休息一下啊，等一下要来看一些非常有趣的照片，而且呢听听这个严董讲一下新的教育应该是什么样子。我们稍后回来。现在呢，有话要说是在每周五的中午12点直播，晚上11点重播，星期天的晚上7点重播。那么现在呢，如果正在收看直播的话呢，朋友有任何的问题啊，也可以提出来。我们现场电话是18006166220。刚刚讲到这个，您觉得教育很重要，是。然后我发现您现在哦，这个是身兼两个中小学的董事长，是一个在宜兰。一个在台东，是的，宜兰这个是德国系统的华德福的中小学实验学校，然后据说是抢破头，很多人移民到宜兰，这个要去念这个学校。是的，其实我觉得它代表一种改变的可能啊，也就是它其实这个学校是100年前就开始了，但是20年前这个慈心华德福的创办人他把它引到台湾来。那么在过去这一段时间，因为经过这一段时间经耕耘，有些家长发觉还是不适合这种死读书的方法，所以他们就想尽办法进去。我这次来了矽谷以后，发觉说矽谷很多高科技的朋友，他们是把孩子送到华德福学校的，那这些孩子是小学是不让他们碰电脑的，就完全连课本都没有，要自己画的，自己写的，也就是完全强调自己要动手。其实您可以看到现在的孩子啊，2岁开始就开始在玩手机。其实您如果想象啊，如果这个孩子是正在头脑快速成长的时候，结果你只是训练他单边的头脑，一直在反映那个电脑的这种快速的手指头很灵活，可是另外一方面完全不动，思考感性都没有，想象力，这个是危险的。就像我们一个身体，你只有一个手在举哑铃，另外手脚不动的话，
就萎缩了，他会变成畸形萎缩、嗯、所以我认为未来孩子的头脑真会这个样子，如果父母不重视的话，如果教育不重视的话，所以我觉得要更多元的去启发未来的孩子，面对尤其这个科技这样排山倒海的进来的时候，它有很多非常正面的资讯，你可以在线上去学习，可是它带给很多负面的影响。嗯，这个反而是我们台湾，我发现线上学习的能力不够，可是反过来那个科技的危害，游戏、社群网站，嗯，负面消息，还有包括了色情网站，孩子关在房间里面。嗯、晚上都不用睡觉，看了什么父母都不知道、哦、谁都不知道、嗯、所以而且你没有办法控制他，是，所以这些都是我觉得你除非要用另外一个方式去诱导他动手做啦、嗯、参与啦，这个叫从小的教育了，对不对？就是、但是我对您的台东的那个学校更感兴趣、哦、是因为台东真的是偏乡嘛，过去资源非常少，而且人口也不断的外流，你在这里办的这个中小学啊、哦，或是承接下来继续办的这个中小学呢，然后让人家觉得好有意思，我们也可以看到一些照片，是他们的课程就是平常就是这样上课的。我们那个山海课程，这个艺术课程占了很大的一个比例，但学术上我们像英语也占了很大的比例，我们就让孩子在一个非常浸泡在那个环境里面的学习里面，让他开始，但是我必须讲，连老师都开始要重新训练。我们现在定期的老师要受训，嗯，因为这个改变是一个非常实验性的。但是我觉得他如果考了以后，我们同时学校在成立的同时，我也利用学校的设备，在周末都在培训所有愿意有兴趣的华东的老师们来上课。嗯，所以我们有老师培训的教育学院。我们有自己的这个学校的本身的发展的课程，嗯，然后我们的暑假完全像开旅馆一样，从来不间歇的，我们有夏令营，有英语营，有艺术营，有合唱营，有这个工业设计营，我们让孩子都有机会可以。因为我们的设备跟可能引进来的师资，不是只有我们的学生可以分享，也可以让更多学生分享。嗯，听起来真的很棒哎！现在是不是很多台东的人挤破头要进这个学校？是，但是我现在目前同时，我基金会另外在台北的办公室做的更大的一块，就是在带动台湾的西部有一大堆非常优秀的老师，他们也想在翻转。嗯，可是他们每一个其实都有一群的社群老师在受他们影响，甚至于我自己在开玩笑跟我们政府的长官们在谈，我就说你们要知道，一方面我们看到我担心我们台湾的教育没有改革，嗯，但是另外一方面这一些优秀的老师其实已经变成教育的输出者。我们在慈心华德福每一年大概有400-500个老师在做老师培训，嗯，一个月要有一个周末来。中间有很多是来自于国外的，来自马来西亚，来自香港，来自大陆的老师来接受培训。嗯，也就是说大家发觉到我们还可以把这个技术输出过去。我有一个还有人家可以学习的地方，人家可以学的地方也包括像张辉成那个学思达网站，是也是很多亚洲的老师来学习，所以其实很多民间的力量可以用，对不对？绝对是，嗯，很值得骄傲的。稍微休息一会儿，我们也是要看看为什么你会觉得说台湾在世界上地图上啊渐渐消失了呢，又有什么样的解决之道，我们稍后回来和您聊这个。在这里呢，也要提醒一下我们的观众朋友啊，其实严长硕先生呢，这次到旧金山湾区啊，是来演讲的，而且据说也是最后一次巡回演讲啊。是我没想到，听说已经有1000多个人报名了。哇，时间就是在礼拜六下午2点，在 Santa Clara Convention Center， 所以要报名的话，赶快，现在已经这个不知道还可不可以报名了，1000多人参加，真的爆满。是，已经1500多。为什么演讲也说是最后一次？我自己觉得啊，就是第一个，现在的这个传输工具太多了。嗯、你讲过一次演讲，其实 YouTube 里面你随时都可以看。那么现在甚至于我们都做直播了，自己 Facebook 就可以 live。我明天演讲，我们台湾的观众已经可以直播上去了，所以基本上我觉得可以了。那么另外一个是，我觉得要专注。嗯。当你虽然说人生70才开始，70岁了以后啊，你知道你下面的时间，你是用一把尺来量的话，大概就是那么后面的几年，
可以珍惜的。那么所以当你只有剩下那几年的时候，你就会决定说在你的想要做的清单里面就一个一个该划掉了。嗯，那我划掉的就是那些演讲啦，或者是不必要的这些写书也就是写书啦，这些因为它会让我失焦，占据太多时间，失焦。因为你出本书，你就要到处去演讲。那我就想，我要聚焦在偏向教育这一块。嗯，刚刚讲到了这个华德福的系统，然后讲到台东的学校，然后讲到其实台湾在教育方面，甚至可以输出，有很多智慧可以提供给别人。那在你这个最后一本书里面，是讲到在世界地图上找到自己，因为你的前言里面有说，你觉得台湾好像渐渐在世界地图上消失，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担忧呢？我觉得其实1971年台湾离开联合国以后，其实我们就在政治舞台上慢慢的衰退下去了，所以我们承认国家分治有效。但是另外一点呢，这个以外呢，你可以看到我们曾经一度政治上以外经济非常的活跃。嗯，那么在1980年1990年的时候，台湾几乎垄跨了世界的出口的制造工厂，后来亚洲四小龙，是亚洲四小龙。可是这个时间过去了，当它一过去了以后啊，那我们在商业的舞台上，如果你通常你在看政策的时候啊，都是以20年做一个刻度的，就是你20年前做什么事，现在我们享受的是20年前的那个果实成果呀。那现在你做什么样的教育跟做什么事，决定下面20年会是什么样的成果。嗯，那么目前可以看得起来，台湾在过去这一段时间里面呢，你那个长远的政策啊，被短期的这一种选举这个文化其实是干扰的。那么所以它无法，大概任何一个民主社会你都无法很聚焦的往一个很单一的方向去努力。那么如果在这个政策上现在有压力的时候，它势必的你可以看到下一个阶段呢，我们要承受这样的一个代价。嗯，可是从另外一方面来讲呢，台湾在过去这段时间的成就不应该只是从经济来衡量它，也不应该只从政治来衡量它，应该从另外一个角度看，它是一个相对文明的一个社会了。那么相对的人譬如我们的宗教是非常丰厚的啊，或者这许许多多的生活的态度是更自在的。那么如果你从这样来看一个人的来转换成一个社会的一个环境的话，你会让自己感受到说，也许我可以用一种不同的方式，我不必是一定跟人家比财富，但是我却可以同样的让自己在一个比较更有自信的更文明的社会环境里面去营造这个环境。所以我是用这样的一个角度去提醒台湾要知道说，我们其实本来就不是一个人家想象中的那么大的世界超强的什么都得第一名的人，但是我们得回缩到自己原来应该有的范围，那么找到我们的优势，那么能够产生新的一种影响力。嗯，很多人会对年轻一代好像有很多的担忧。是，你也曾经说过一些要觉得现在的年轻人你对他们的一些看法，那你会给他们一些什么样的建议呢？有些台湾人年轻人可能会说，这个每一代都是这个样子啊，后对不对？老一代就觉得年轻一代不够努力，吃的苦不够多，但他们的苦闷可能是另外一种。嗯，你给他们最好的建议是什么？还是一分钟？我那个时代埋头苦干，现在要真的是要抬起头来看向国际，也就是你不能在自己一个封闭的环境里面这个成就自己，你必须要跟世界无缝隙的接轨。为什么会现在比以前会更重要呢？因为世界现在无远佛及，所有的资讯、知识跟甚至于各种的技术都是你跟全世界在比，你不是在台湾自处在一个地方就有生存的空间，所以你必须要跟世界竞争。我还记得你上次来的时候跟一些 Stanford 的学生说吧，是你们不要回台湾，先待在美国。你现在还会这么说吗？我希望他们的就是要厚实实力，也就是你如果没有厚实那个经验，你只是读完书就过去，你的社会经验是不够的。那其实你读完书以后要实务上的跟这边待个几年，有实际的接受挫折、接受冲击，然后回过头去的时候之后再回去公司更加成熟。好，时间的关系啊，谢谢袁董，谢谢观众朋友收看，是真的，谢谢您，最后一次来演讲了。